你3000年闭关苏醒后，发现你的宗门好像被什么奇怪的东西夺舍了。你看到一个金丹期女弟子指着一位合体期长老，说他烤了他的灵兔，要他偿命。你寻思，一只兔子而已，了不起是只异阶灵兽，想吃就烤有什么问题？结果他哭得更凶了，声嘶力竭地喊：这不是兔子的问题，是态度，是他的态度问题，他根本不在乎我的感受。你听不懂，但大受震撼。什么态不态度的？诬陷同门长老，扰乱宗门大典，这在3000年前是要被抽去灵根，扔进炼气炉里当剑胚的。那边一个筑基期的杂役弟子瘫在地上，非说你那渡劫期的失职，执法殿殿主叶擎苍才补了他。你神念一扫，他原因未失，清清白白。刚想点破，结果他捂着心口，颤抖着说：身体的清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的精神，我的灵魂受到了他冰冷眼神的玷污，他必须对我负责，娶我为妻，才能弥补我这颗破碎的心。你又听不懂了，修仙修的是道心，不是玻璃心。眼神能伤人，那你一个眼神是不是能让他当场原地飞升？最离谱的是那个捧在手心里的天灵根独苗，宗门的未来。白泽，他放跑了被镇压了9万年的幽冥魔主，还在这里振振有词。魔主他只是个渴望温暖的孩子，他被封印了那么久，一定很寂寞，很痛苦。我们为什么不能用爱去感化他呢？你终于明白了，你青云剑宗不是被夺舍了，是集体得了失心疯，病得不轻。而你的剑专治各种失心疯，来人，都给你绑到刑罚台上来。你今天不讲道理，只讲物理。你苏晨，青云剑宗的太上长老，一个不小心闭关了3000年，修为从渡劫9重天堪堪迈入了那传说中的大成之境。本该是宗门大喜之日，可你出关的第一眼看到的却不是弟子们欣喜若狂的脸，而是一场堪比凡间菜市场的闹剧。青云主峰议事大殿，本该庄严肃穆的地方，此刻却被一种你无法理解的怨气所笼罩。一个金丹女弟子哭声尖锐，仿佛死了亲爹；一个筑基女杂役倒在地上，演得比凡间戏子还真；一个天灵根的宝贝疙瘩，满脸圣光，说的话却比魔头还离谱。而你那不成器的徒孙，现任宗主李长风，一个合体后期的修士，此刻额头上的汗比瀑布还壮观，显然是镇不住场子。你就那么站在殿外，隐匿了身形，静静的看。李长风搓着手，一脸为难的看着那哭泣的金丹女弟子。妙妙，此事必有误会，见长老乃我宗门砥柱，怎会为难你一只灵兔？那叫林妙妙的女弟子哭喊道：宗主，你也被他蒙蔽了，他就是看不起我，他嫉妒我深受封号师兄的青睐，他这是在敲打我，是在用我的兔子来表达对我的不屑。你眉头一皱，封号哦，想起来了，是那个有点天赋的元婴小子，长得确实有几分俊俏，但这跟剑无忧有什么关系？剑无忧，你师侄孙，一心剑道，合体期大圆满，是宗门最有希望冲击渡劫的长老，他会嫉妒一个元婴小子被一个金丹女娃青睐？他连自己的道侣都忘了长什么样了，还会在乎这个？你的内心升起一个巨大的问号，这女娃的脑子是被驴踢了，还是被门夹了？更离谱的是，殿内竟有不少弟子对她报以同情。是啊，见长老一向冷酷，说不定真做得出来。妙妙师妹好可怜，封号师兄快安慰安慰她吧。那个叫封号的元婴小子站在一旁，脸色一阵青一阵白，想上前又不敢。你懂了，这不是逻辑问题，这是一场你看不懂的大戏。而剑无忧那个耿直的剑修只是站在那里，背负长剑，冷冷吐出2个字：不曾。言简意赅，这很剑修，但在那林妙妙耳中却成了火上浇油。你看，你看，他连解释都不屑于解释，他就是默认了，他就是看不起我。他哭得更凶了，你闭上了眼，心累。你青云剑宗的门风什么时候变成了这样？3000年前有弟子胆敢在大殿喧哗，早就被执法堂拖下去打断腿了。诬陷长老，呵，那得全家整整齐齐的在诛，先住上挂3天3夜。你觉得不能再看了？再看下去，你刚稳固的大成道心恐怕要出现裂痕了。是时候让这群小崽子回忆一下被老祖宗支配的恐惧。你一步踏出，身形出现在大殿中央，没有惊天动地的威压，没有霞光万丈的异象，你只是站在那里，整个大殿的嘈杂声瞬间消失了，时间仿佛被按下了暂停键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焦在你身上，疑惑、震惊，然后是无法遏制的恐惧。李长风最先反应过来，他双腿一软，扑通一声跪了下来，声音都在颤抖。徒孙李长风恭迎太上师祖出关。轰！整个大殿炸了。太上师祖是那位闭关了3000年的苏晨老祖。天啊，老祖还活着！我竟然有幸见到活着的传说。弟子们、长老们乌压压跪了一地，连大气都不敢喘。只有那3个戏精还愣在原地。林妙妙的哭声卡在了喉咙里，忘了下一个音调该怎么唱。地上的女杂役忘了继续抽搐。那个天灵跟白泽脸上的圣光也凝固了。你的目光淡淡的扫过全场，最后落在了林妙妙身上。你过来。声音不大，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。林妙妙一个哆嗦，下意识的挪了过来，跪在你面前，说：你的兔子怎么了？你问。他似乎找到了主心骨，心的眼泪瞬间涌出，回禀老祖，是见长老，他把弟子的本命灵宠雪球给烤了。呜，本命灵宠？你挑了挑眉，你跟他签订了神魂契约？那倒没有，那是血脉契约，也没有。那他算哪门子的本命灵宠？你的声音冷了下来。林妙妙被噎住了，支支吾吾道：可雪球跟了我5年，我早就把它当成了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一部分，它就是我的命啊。你的内心毫无波澜，甚至有点想笑。命，一个金丹修士的命，是一只不会说话的兔子，传出去怕不是要被东域魔道笑掉大牙。剑无忧，你看向一旁的师侄孙，弟子在。剑无忧躬身，你烤了他的兔子？回老祖，不曾。剑无忧的回答依旧简单，你点了点头，你信他。修剑之人，心直如铁，不屑撒谎。你转回头看着林妙妙，他说没有。林妙妙急了，大声道：他在撒谎！老祖，你要为我做主啊！他就是嫉妒，他就是看不惯我。他嫉妒你什么？你饶有兴致的问，嫉妒你修为比他高，还是嫉妒你活
活得比他久。林妙妙一时语塞，憋了半天，憋出一句：他嫉妒封浩师兄对我好，全场死寂，连封浩本人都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你终于忍不住轻笑了一声，哼，一个合体期大圆满的剑修会去嫉妒一个元婴小子对一个金丹女娃好？你这个逻辑是谁教你的？林妙妙的脸涨成了猪肝色，她似乎没想到传说中的老祖说话竟然如此直白，但她没有放弃，依旧用她那套逻辑挣扎着。老祖，这不是嫉妒的问题，这是态度，是他对我们这些普通弟子的态度。他高高在上，漠视生命。今天他能考我的雪球，明天他就能。停！你打断了他的小作文。你修道10万年，最讨厌2件事：第一，别人在你面前哭哭啼啼；第二，别人在你面前讲废话。你2样都占了。你的眼神变冷。林妙妙瞬间噤声，吓得瑟瑟发抖。你不关心态度，只关心事实。你说剑无忧烤了你的兔子，可有证据？林妙妙慌了。我闻到了，就在剑长老的洞府附近，我闻到了雪球被烤焦的味道。味道？你笑了？就凭味道？对，就是味道，那种心碎的味道，别人是闻不出来的。他强调道。你揉了揉眉心，跟这种脑子不清楚的人说话，真是对你大成7道心的一种考验。也罢，你懒得再跟他废话，对付这种人讲道理是没用的，得用魔法，或者说仙法。你伸出一根手指，对准了林妙妙的眉心，一缕微不可察的金色神石悄然探入。迷神术，这只是个小法术，对神魂无损，却能让人在无意识间说出真话。林妙妙的眼神瞬间变得迷茫，你开口，声音仿佛带着某种魔力。现在告诉你，你为什么要诬陷剑无忧？大殿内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，只见林妙妙眼神空洞，用一种梦一般的语调，竹筒倒豆子般的说了出来：我喜欢封浩师兄，可是封浩师兄只知道修炼，从来不多看我一眼。我听说他最敬佩的就是剑长老这种不苟言笑的强者。我就想制造一个冲突，让剑长老欺负，然后封浩师兄看到我柔弱无助的样子，就会站出来保护我。我的雪球他只是跑丢了，我根本不知道他在哪儿，我只是需要一个借口，一个能让封浩师兄注意到我的借口。他为什么不看我？为什么？真情流露，感人肺腑。如果不是场合不对，你都想为他鼓掌了。话音落下，全场哗然，真相竟是如此的荒诞。那个叫封浩的元婴小子，脸色已经变成了酱紫色，恨不得当场去世。剑无忧的脸则黑得像锅底，他一生修剑，何曾受过这等奇耻大辱？一个金丹女娃，为了吸引男人的注意，拿他当垫脚石。他身上的剑意已经开始不受控制的溢出。你挥了挥手，解除了林妙妙身上的迷神术。他一个机灵，清醒过来，看到周围人鄙夷、愤怒、震惊的目光，瞬间明白了什么。不是的，我没有，那是假的，是老祖你。他想狡辩，但你的眼神让他把后半句话咽了回去。事实清楚了吗？你的声音传遍大殿。李长风羞愧地低下头，清楚了，是徒孙无能，请师祖降罪。你的罪稍后再算。你的目光重新锁定在瘫软如泥的林妙妙身上。林妙妙，弟子在，按你青云剑宗3000年前的门规，诬陷同门长老，扰乱宗门秩序，当如何处置？李长风立刻接口道：回师祖，当废去修为，打断4肢，逐出山门，永世不得踏入青云界半步。他说的斩钉截铁，显然他也受够了这些年的歪风邪气。林妙妙听到这个判决，瞬间崩溃，他疯狂地磕头，额头都磕出了血。他又开始扯他那套情感逻辑。你冷笑，爱一个人没错，但你的爱很廉价，廉价到需要用别人的名誉和宗门的规矩来铺路。在你这里，你不再看他，对执法殿长老道：拖下去，执行。是。2名执法弟子上前，像拖死狗一样拖着哭嚎的林妙妙离开。他的哭声渐渐远去，大殿内一片死寂，所有弟子都低着头，不敢看。他们感受到了那种久违的、不容置疑的铁血的宗门规则，没有温情脉脉，没有法外开恩，只有冰冷的、绝对的公正。你很满意这种效果？一个健康的宗门不需要那么多乱七八糟的人情世故和情感纠葛，只需要2条规矩和执行规矩的拳头。现在轮到第2个，你的目光转向了那个还躺在地上装死的筑基女杂役。你也过来。那名叫小翠的女杂役身体抖得像筛糠，她连滚带爬的跪到你面前，脸色惨白。老祖饶命！抬起头来，你命令道。她颤巍抖地抬起头，长得有几分姿色，可惜眼神里全是算计。你叫什么？弟子小翠。你说叶擎苍才捕了你。你的目光转向不远处那位面无表情的渡劫期师侄叶擎苍，执法殿殿主，也是你这一脉的。他修的是太上忘情道，别说采捕一个女杂役，他连看一眼路边的母狗都嫌浪费时间。叶擎苍躬身回禀师祖，绝无此事。你点头，你也信他？你看向小翠，声音平淡。你刚才已经探查过，你原因未失，何来采捕一说？小翠似乎早就料到有此疑问，她深吸一口气，开始了自己的表演。老祖明鉴，弟子说的不是身体上的。他捂住胸口，一副心痛欲绝的模样，是精神，是灵魂。叶殿主他用那冰冷无情的眼神看着我，就像一把利剑刺穿了我的神魂，玷污了我纯洁无瑕的心灵。我的道心已经破碎了。他哭诉道，弟子只是一个卑微的杂役，唯一的念想就是有朝一日能铸就道基，长生久世。可现在他毁了我的一切，他必须对我负责。如何负责？你问他必须娶我为妻，用一生的温情来弥补我受到的伤害。他鼓起勇气大声说道。噗，有定力差的弟子直接笑了出来，随即又在执法长老的怒视下憋得满脸通红。你也差点被气笑了。好家伙，这碰瓷的技术含量比上一个还高，直接从物理层面上升到了精神层面，还想要一个渡劫期的大能娶她，他怎么不说？
想要整个修真界做他的架子，眼神能玷污心灵。你看着他，像在看一个珍稀物种。是的，老祖，那种伤害是看不见的，但却是最致命的。小翠说的言之凿凿。好，你点了点头。既然是神魂层面的伤害，那自然要用神魂层面的手段来检验。小翠一愣，没明白你的意思。下一秒，他就明白了。你的手毫无征兆地按在了他的天灵盖上，一股无法抗拒的蛮横霸道的神识瞬间冲进了他的识海。搜魂！人群中发出一阵惊呼。搜魂术，修真界最霸道、最歹毒的神通之一，轻则白痴，重则魂飞魄散。没想到太上老祖竟然对一个筑基弟子用出了如此雷霆的手段。小翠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，双眼翻白，浑身剧烈的抽搐起来。他的记忆，他的一切秘密，在他自己的识海中，如同一幅幅画卷，被你暴力的翻开。几息之后，你收回了手。小翠软软的倒在地上，口吐白沫，已经变成了一个彻头彻尾的白痴。他这辈子都只能这样。你的眼神没有一丝怜悯，想碰瓷就要有被创死的觉悟。你的目光冷冷的扫过大殿的某个角落，那里丹堂的张长老身体正在微微发抖。张德海，你淡淡的开口。那位张长老一个激灵，连忙出列，跪在地上。弟子在。你还有个孙子叫张凡，是内门弟子对吗？你问。是的，老祖。张德海的冷汗已经浸透了衣袍。据你所知，叶擎苍100年前曾预收一名亲传弟子，而你的孙子张凡与另一名弟子灵觉都是当时最热门的人选。你的声音不疾不徐，却像重锤一样敲在张德海心上。最终，叶擎苍选择了灵觉，你的孙子张凡因此怀恨在心，认为灵觉抢走了本该属于他的荣耀与机缘，对吗？张德海的身体抖得更厉害了。这犬子他年轻气盛，心胸狭隘，但他不敢。你没理他，继续说道。于是你们爷孙俩就想出了这么一个妙计，让这个叫小翠的杂役去碰瓷叶擎苍。一旦成功，叶擎苍身为师尊，名誉受损，必然会牵连到他唯一的亲传弟子灵觉。届时你们再煽动舆论，便可顺势将灵觉从亲传弟子的位置上拉下来。好一招釜底抽薪，好一个阴险算盘。你每说一句，张德海的脸色就白一分。当你说完，他已经面如死灰，瘫在地上。这些信息自然都是从那小翠的识海中搜出来。他为了上位，张凡许诺是程之后纳他为妾，而张德海则在背后为他撑腰。可惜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他们大概做梦也想不到你会突然出关，更想不到你处理问题的方式会如此简单粗暴。你说的可有错？张德海嘴唇哆嗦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事实俱在，无可辩驳。来人！你的声音冷得像九幽寒冰，将张德海及其孙张凡一并拿下。按宗规，图谋陷害同门，污蔑宗门店主，此乃叛宗之罪，废去修为，打入地牢，受万已是心之苦，直至神魂消亡。其家族3代之内尽数逐出青云剑宗，永不录用。至于这个，你指了指地上已经痴傻的小翠，想上位，想攀高枝，那就成全他，扔进后山的万蛇窟，让他跟那些灵蛇好好清静清静。狠，太狠了！所有人都被你的铁血手段吓得心胆俱裂。这已经不是清理门户了，这是连根拔起，斩草除根。一时间，整个大殿落针可闻，只有沉重的呼吸声。他们终于意识到，那个杀伐果断、视规矩为天条的青云剑宗回来了，而你只是平静地看着这一切，内心毫无波澜。处理了2个垃圾，感觉空气都清新了不少。现在轮到最后一个，也是最麻烦的一个。你的目光投向了那个从始至终都站得笔直的天灵根天才。白泽是宗门这几百年来出的唯一一个天灵根，天赋绝伦，气运加深，被誉为青云剑宗未来的希望。所以他被惯坏了，惯得不知天高地厚，惯得圣母心泛滥。你看着他，他也在看着你，他的眼神里没有畏惧，反而有一丝不解和悲悯，仿佛在看一个不懂大爱的顽固老头。白泽，你开口。弟子在。他躬身行礼，不卑不亢。你可知罪？弟子不知。他摇了摇头，一脸坦然。弟子只是做我认为对的事情。对的事情？你反问。你所谓的对的事情，就是放跑了镇魔塔下封印了9万年的幽冥魔主。那魔主曾屠戮你人族3座大城，吞噬了千万生灵，他的手上沾满了无辜者的鲜血。你放了他，就是与整个人族为敌。这就是你所谓的对。你的声音已经带上了一丝真正的怒意。前面2个只是小打小闹，是宗门内部的蛀虫，而这个白泽，他的行为足以给整个宗门乃至整个修真界带来灭顶之灾。面对你的质问，白泽非但没有悔改，反而挺直了胸膛，他的脸上泛着一种近乎狂热的圣光。老祖，您只看到了他的罪，却没有看到他背后的苦。他开始了他的演讲。我查阅过古籍，幽冥魔主并非天生为魔，他曾是上古时期的一位精彩绝艳的人族修士，只因爱上魔族公主，才被世人唾弃，被所谓的名门正派联手打压，最终被逼入魔道。他不是坏，他只是被伤得太深了。他被封印在镇魔塔下9万年，那是何等的孤独，何等的寂寞。弟子在塔下与他神念交流了3天3夜，我能感受到他内心的痛苦和对温暖的渴望。他就像一个渴望被爱的孩子，只要我们给他足够的爱，足够的温暖，他一定可以被感化的。我们为什么非要打打杀杀？为什么不能用爱来化解仇恨呢？一番话说的是慷慨激昂，闻者伤心，听者落泪。有几个多愁善感的女弟子已经开始偷偷抹眼泪了。魔主大人，好可怜，原来他有这么悲惨的过去。你听着这些话，差点没忍住一巴掌把他拍进地里。孩子，一个活了几十万年的老魔头是个孩子，渴望温暖。他渴望的是新鲜的血肉和灵魂，还感化？用什么感化？用你的天灵根当灵石去感化吗？你这辈子见过蠢的，没见过这么蠢的，而且还蠢得如此理直气壮，蠢得如此清新脱俗。说完了，你面无表情地问。白泽点了点头，说完了，请老祖理解弟子的苦心。你的苦心，你理解了。你点了点头，你觉得他可以被感化？是的，老祖，我坚信。白泽的眼中闪烁着理想主义的光芒。你愿意亲手去感化他？弟子愿意，万死不辞。他一脸坚定。很好，你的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。你成全你。白泽愣住了，他似乎没想到你会这么开明。他脸
脸上露出一丝喜色，多谢老祖成全，弟子一定不负所望，将魔主引上正途，为宗门化解一大敌。不必谢你。你淡淡道，这是你应得的。话音刚落，你对着虚空猛地一爪，轰隆，整个青云山脉都剧烈的颤抖了一下。天空之上风云变色，一个巨大的空间漩涡凭空出现，一只由无尽灵气汇聚而成的擎天巨石直接撕裂空间，探入了不知名的异度魔域。吼！一声惊天动地的咆哮从漩涡中传来，那咆哮声中充满了无尽的怨毒与狂喜。青云剑宗的老杂毛们，本主回来了，准备好迎接血与火的洗礼吧。正是那刚刚逃脱不久的幽冥魔主，他显然还没搞清楚状况，下一秒他的狂笑声就变成了惊恐的尖叫。这是大成期的力量，怎么可能？夫臣，你这个老不死的还没死！擎天巨手根本不给他任何反应的机会，一把抓住他那庞大的魔躯，就像抓一只小鸡仔一样，硬生生的从空间漩涡里拖了出来。曾经不可一世的幽冥魔主，此刻被灵气大手攥住，动弹不得，只能发出无能的咆哮。这震撼性的一幕让大殿内的所有人都看傻了，这就是太上老祖的实力吗？随手一抓，便将一个让整个宗门都头疼不已的魔主给抓了回来。白泽也惊呆了，他张大了嘴，脸上的圣光第一次出现了皲裂。你没理会众人的震惊，左手抓着魔主，右手并指如剑，对着大殿外的人凌空一舞。空间法则远赴，一个散发着金色光芒的巨大结界拔地而起，将方圆千米的广场笼罩其中。这结界是你以大成期的修为结合空间与时间法则布下，别说一个魔主，就是10个也别想出来。进去吧。你随手一甩，幽冥魔主那庞大的身躯像个破马袋被扔进结界之中，他一落地就疯狂地攻击进去，但那结界只在此。做完这一切，你的目光落在了已经该入秘境的人身上。现在轮到你。白泽的脸色终于变了，从理想主义的潮红变成了现实主义的惨白。老祖，您这是何意？他声音发颤，不是你说要感化他吗？你理所当然的说道，你怕他在外面乱跑，不方便你感化，特意把他抓回来，还给你们准备了一个山清水秀、没人打扰的好地方。你指了指那金色的结界，看多好，这结界你设定了1万年的时限，1万年内我出不来。外面的人也进不去，你给了你们充足的时间去互相交流、互相理解、互相感化。去吧，用你的爱去温暖他那颗寂寞了9万年的心。你说的轻描淡写，但在白泽听来却如同恶魔的低语，让他和一个凶名赫赫的魔主在一个封闭空间里待上1万年，这叫感化，这叫送羊入虎口。不，老祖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白泽彻底慌了，脸上的圣光消失得无影无踪，取而代之的是极致的恐惧。我还不能进去，我的修为还不够，我需要时间。等我修炼到大成期，我一定不必等了。你打断了他，感化靠的是心灵的力量，不是修为。你不是这么说的吗？你相信你凭你那颗充满了大爱的心一定能成功的。你说完，不再任何大手一挥，一股无法抗拒的力量卷起白泽的身，将他扔向了金色结界。白泽发出了杀猪般的惨叫，他眼睁睁地看着结界，那幽冥魔主变着獠牙的巨和那双闪烁着残忍与戏谑光芒的眼睛。你个细皮嫩肉的天灵根，本主最喜欢。魔主发出了令人毛骨悚然的笑声，在白泽绝望的尖叫声中，他被准确无误地扔进了结界。结界的光芒闪烁了一下，彻底闭合，将里面的一切与外界隔绝。你甚至很贴心的将结界设定成了单向可视，外面的人能清楚地看到里面发生的一切，而里面的人看不到外面。这是为了方便宗门弟子们进行学习和观摩。好了，你拍了拍手，仿佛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。3个问题都解决了，现在还有谁有意见吗？你的目光缓缓扫过整个大殿，鸦雀无声，所有弟子、所有长老都低着头，身体因为恐惧而微微颤抖，没有人敢与你对视。意见？谁敢有意见？谁还敢有意见？他们算是彻底看明白了，这位3000年没露面的太上老祖是个彻头彻尾的实用主义者，或者说是个没有感情的问题解决机器。你跟他谈感情，他跟你谈规矩。你跟他谈精神，他跟你谈物理；你跟他谈大爱，他直接把你送去跟你的大爱对象来一场长达1万年的2人世界。在这位老祖面前，一切小作文，一切情感绑架，一切圣母光环，全都是笑话，不堪一击。大殿之内死一般的寂静，之前那种浮躁、喧嚣、怪异的气氛被一种冰冷的、绝对的秩序所取代。你很满意，这才是一个剑修宗门该有的样子，清静肃杀。剩下的就是给这群长歪了的树苗好好的修剪一下枝叶，扶正一下思想。你的目光落在了瑟瑟发抖的宗主李长风身上。李长风，徒孙在。李长风一个机灵，跪得更低了。身为宗主，御下不言，宗风败坏，识人不明，处置不当，可治罪。徒孙知罪，请师祖责罚。李长风冷汗直流，不敢有半分辩解。罚你去镇魔塔下，面壁思过300年，宗主之位。暂由剑无忧代管，弟子领罚。李长风重重磕头，心中反倒松了一口气。至少面壁300年，已经是老祖天大的恩赐了。你又看向剑无忧，剑无忧，弟子在。你身为剑锋长老，何体大能？对金丹弟子的无理取闹，却只知沉默不语，不懂以雷霆手段捍卫自身与宗门威严。一有过错，罚你入剑冢勿见100年。剑无忧一愣，随即大喜，弟子谢老祖恩典，去剑冢勿见，那可是宗门对大功之臣的奖赏。他明白老祖这是在敲打他，也是在栽培他。处理完这2人，你环视全场，从今日起以青云剑宗立新规。
话音落下，你一步踏出大殿，来到外面的广场之上，右手抬起，对着脚下大指，猛地一压，轰隆隆，大地裂开，一块高达100丈的巨大青石从地底缓缓升起，立于广场中央。石碑古朴，散发着苍茫的气息。你并指如剑，以指为笔，以天地灵气为目，开始在石碑上刻。指尖划过，龙飞凤舞，每一个字都蕴含着无上剑意的大道之力。金色的字迹深深地烙印在石碑之上，绽放出不朽的光芒。很快，几行简单粗暴却又直击灵魂的新宗规出现在所有人面前。青云剑宗新规其一，禁止无能狂怒，遇事不平，先亮修为。修为高者为礼，修为低者闭嘴。其二，禁止情感绑架，大道无情，少谈感情。再有以爱之名行苟且之事者，送去万寿山脉与妖兽谈情说爱。其三，禁止圣母泛滥，万物有灵，亦有天敌。再有舍己为人，普渡魔头者，即刻打包送往魔界，助其得正大道。其四，以上3条，最终解释权归你所有。刻完，你收手而立。整个广场，所有弟子都呆呆地看着石碑上的字，每一个字都像一把利剑，深深地刺进了他们的脑海里。简单、粗暴、不讲道理，却又让人感到一种莫名的安心。是啊，修仙界本就是如此，强者为尊，实力说话。什么时候变得那么婆婆妈妈，纠结于一些虚无缥缈的情感了？许多弟子眼中露出了明悟之色，他们心中那层因为各种奇怪思潮而产生的迷雾，仿佛被这几行霸道的文字瞬间斩破，道心前所未有的通达。思想的根子要从源头抓起，你立下石碑只是第一步，接下来是要彻底扭转整个宗门被污染了的氛围。你的神念如同无形的巨网，笼罩了整个青云剑宗。很快你就发现了一些更有趣的事情。藏经阁，一群外门弟子不好好去看修炼功法，反而围在一起看一本名为《霸道剑尊爱上我》的画本，一个个看得面红耳赤，神魂颠倒。你神念一动，轰，一道紫色天雷从天而降，精准地踢在了那本画本上，将其化为飞灰。所有弟子吓得魂飞魄散，屁滚尿流地跑去修炼。炼丹房，几个女弟子不好好炼丹，反而围着一炉丹药哭哭啼啼，呜呜。丹宝宝，你怎么就炸炉了呀？你死得好惨啊！都怪我火候没控制好，是我害了你。你简直没眼看，神念在动，一股无形的力量将那几个女弟子连同他们的丹炉一起扔进了茅房，让他们好好清醒一下。灵兽园，一群弟子不给灵兽喂食，反而抱着一只长得比较可爱的寻宝鼠疯狂地吸。啊，毛毛好可爱，让我亲一口。而旁边那些长得比较丑但实力更强的铁甲犀牛饿得只啃地皮。你叹了口气，手一挥，那只寻宝鼠被直接扔进了铁甲犀牛的食槽里。那群弟子则被罚去给铁甲犀牛产1年的粉，让他们明白什么是真正的可爱。一时间，整个青云剑宗鸡飞狗跳，所有偷懒矫情的不干正事的弟子都受到了来自太上老祖的亲切问候，效果是显著的。短短1天之内，宗门上下风气为之一清，弟子们修炼的热情空前高涨，走路都带风，眼神都变得犀利，再也没有人敢在公共场合哭哭啼啼或者讨论谁和谁的八卦。大家见面的问候语都从师兄你吃了吗？师兄你今天突破了吗？整个宗门都洋溢在一种不修炼就会死的积极氛围中。李长风在镇魔塔下看到这一切，老泪纵横。这才是我青云剑宗，这才是剑修该有的样子。你做完这一切，便回到了自己的太上长老峰。山巅云雾缭绕，清静悠然，3000年未归，这里还是一如既往。你泡了一壶悟道茶，坐在崖边，俯瞰着下方焕然一新的宗门，心中却在思索一个问题：到底是什么让一个传承了数十万年的顶级剑宗，在短短3000年里变成了那副鬼样子？是人心变了，还是这个时代变了？那些弟子的思维方式，那种你完全无法理解的逻辑，就像一种瘟疫，一种专门侵蚀到心的心魔，让修士们不再专注于大道，反而沉溺于虚幻的情感，追求廉价的自我感动。用眼泪和小作文来解决问题，长此以往，别说废生了，整个宗门不被人灭掉。都算是祖师爷显灵。你抿了一口茶，茶香清冽，洗涤神魂。或许你也该反思一下，闭关3000年是不是太久了？把宗门交给这些小辈，是不是太放心了？一个宗门的强大，不仅在于顶尖战力的高度，更在于门风的纯粹和坚韧。看来，在飞升之前，你有必要多留一段时间，好好的给这些小崽子们把思想的钢印打得再牢固一些，至少明白一个最基本的道理：在修真界，剑永远比眼泪好用，实力永远比态度重要。你的整风运动动静闹得太大，很快就传遍了整个东域，尤其是你活捉幽冥魔主，又将天灵跟天才白泽与魔主关在一起感化的事，更是掀起了轩然大波。几天后，一道流光划破天际，降临在青云剑宗山门之外。来者是中州瑶池圣地的一位圣女，据说这位圣女与白泽臭味相投，两情相悦。她来此是为白泽讨个公道。李长风被你罚去面壁，待宗主剑无忧出面接待。剑长老，我瑶池圣地只想问一句，白泽何罪之有，竟要受此酷刑？瑶池圣女一来便盛气凌人，质问剑无忧。他身后还跟着几位瑶池的长老，个个面色不善。剑无忧被你敲打之后，行事风格也变得强硬了不少。他冷冷道：“白泽私放魔主，为祸苍生，此乃叛逆之罪。太上老祖让他去感化魔主，以示法外开恩。”荒唐！圣女怒斥道：“师兄心怀仁善，不忍魔头受苦，可错之有？错的是你们这些只知打杀的莽夫，不懂得以德报怨，化解干戈。
剑无忧皱眉，他发现自己跟这个女人根本说不通道理，他们的思维仿佛不在一个层面上。你若不服，可去与我宗太上老祖理论。剑无忧懒得跟他废话，直接把皮球踢给了你。好，我便去会一会你们那位不分青红皂白的老祖。圣女义愤填膺，带着人直奔你的太上长老峰而来。你正在品茶，就看到一个身着白衣、满脸正义的年轻女娃，气势汹汹地冲了上来。瑶池圣地林菲菲拜见苏晨前辈。她嘴上说着拜见，语气里却没有半分恭敬。前辈，晚辈有一事不明，想请前辈解惑。你眼皮都懒得抬一下。说，白泽师兄，宅心仁厚，不忍杀生，乃能是修道者的大慈悲。前辈为何要如此折辱于他，将他与魔头关在一起，与杀了他何异？他质问道，仿佛自己站在道德的制高点。你放下了茶杯。第一，他不是不忍杀生，他是蠢。放跑一个魔主会死更多的人，这个道理3岁小孩都懂。第二，你没有折辱他，你是在成全他。他想感化魔主，你给他提供了最好的平台和最充足的时间，这难道不是成人之美？第三，你的目光终于落在了他的身上，眼神陡然变冷。你一个外人有什么资格来质问你如何处置门下弟子？是瑶池圣地管得太宽了，还是你觉得你比你的拳头更硬？林菲菲被你的眼神一瞪，瞬间如坠冰窟，那股盛气凌人的气焰当场熄灭了一半，但他还是强撑着说道：前辈，这是以势压人。你笑了。不讲道理，讲道理，在你的地盘上。你说的话就是道理，你要的道理是虚无缥缈的悲天悯人，是牺牲大多数人利益的自我感动，而你的道理是让犯错的人付出代价，是维护宗门和天下的安宁。现在，你觉得我们谁的道理更硬一点？林菲菲被你一番话说得哑口无言，她身后的瑶池长老脸色也变得极为难看。他们没想到这个传说中的老怪物竟然霸道到了这种地步，油盐不进，软硬不吃，完全不按常理出牌。前辈，你这是强词夺理。林菲菲憋了半天，又挤出一句：强词夺理也好，以势压人也罢。你站起身来，一股若有若无却又浩瀚如烟海的威压缓缓散开，整个太上长老峰的空气都仿佛凝固了。瑶池圣地的一行人只觉得身上压了一座太古神山，连呼吸都变得困难，他们的脸上露出了骇然之色。这是何等恐怖的修为，绝对是大成期，而且是资深的大成期。你今天心情还不错，不想杀人。你的声音在他们耳边响起，不带一丝感情。现在给你们2个选择：一，立刻滚出青云剑宗，从哪来回哪去；二，留下来跟那个白泽作伴，一起去感化魔主。选吧，没有第3个选项，要么滚，要么就去死。这就是你的道理。林菲菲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她从你的眼神里看到了毫不掩饰的杀意。她毫不怀疑，只要自己再多说一个字，下一秒就会变成一具冰冷的尸体。她所倚仗的圣女身份，她所信奉的仁爱道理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是如此的苍白无力。我们走。一位瑶池长老终于抵不住压力，颤声说道。他拉着失魂落魄的林菲菲，带着其他人连滚带爬的遇见 Z 子，那狼狈的样子哪还有半分盛可时？你看着他们消失的背影，重新坐下，端起茶杯。世界终于清静了，想用舆论和道德来压我？呵，天真！在你的时代，我们管这种行为叫找死。瑶池圣地的人狼狈离去后，青云剑宗彻底迎来了平静，再也没有不开眼的家伙敢来触你的眉头。而宗门内部，经过你的确定论，也展现出了前所未有。弟子们不再攀比谁的道理更俊俏，谁的灵宠更可爱，他们开始攀比谁的修炼速度更快，谁的任务贡献点更多，谁的剑法更凌厉。宗门大本上再也看不到哭哭啼啼的认输，只有打到灵力耗尽、站不起来为止的顽强。输了就回去拼命修炼，下次再打。赢了也不会骄傲自满，因为总有更强的人在前面。一股纯粹向上、充满竞争与活力的内卷之风席卷了整个宗门，就连火房烧地都在比谁的火烧得更好，更能淬炼肉身的杂质。剑无忧对此乐见其成，宗门的实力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飞速提升，而那个被立在广场中央的巨大石碑，则成了所有新入门弟子的第一课。他们会围在石碑下，听着师兄师姐们绘声绘色地讲述着那位太上老祖的传说。看到没？这就是咱们老祖立下的规矩，简单粗暴，但绝对好用。听说当年有个女弟子诬陷长老，被老祖当场废了修为，扔下山了。还有个想碰瓷店主的，被老祖搜魂，连根拔起，扔去喂蛇了。最牛的还是那个天灵根，想感化魔主，被老祖打包送进去跟魔主2人世界1万年。哈哈哈！新弟子们听的是心惊胆战，又觉得莫名的爽。而那个关押着白泽和幽冥魔主的金色结界，则成了宗门最著名的观光景点。每天都有无数弟子前去学习观摩，他们能清楚地看到结界内曾经意气风发的白泽，此刻正被魔主像皮球一样踢来踢去。魔主似乎觉得直接吃掉看淡，每天变着法子折磨他，而白泽嘴里还在不停地念叨着：不要打了，我们坐下来好好谈谈。爱是可以化解一切的。每当这时，围观的弟子都会齐齐打个寒战，然后默默地转身回去加倍修炼。圣心不存在的，看到白泽的下人，谁还敢有那种危险的想法？你在太上长老峰享受着难得的清闲，每天就是喝喝茶，看看云，偶尔指点一下剑无忧的修行，日子过得颇为惬意。
这天，一名内门弟子恭恭敬敬地来到峰顶，呈上了一份宗门事务的阅读报告。你本来没什么兴趣，但神念一扫，却发现了一个有趣的数据。你轻疑一声，这个月灵兽园的灵兽产出为何比上个月提升了30%？那弟子连忙回道：回禀老祖，这都是托了您的福。说来听听，以前负责灵兽园的弟子大多心思不纯，他们总喜欢围着那些长得好看但不中用的观赏性灵兽，对于那些能产出灵乳、灵蛋但长相凶恶的战斗型灵兽却疏于照顾，更有甚者，还会因为2只灵兽争风吃醋而哭闹不休，耽误喂食。弟子说到这里，脸上露出一丝鄙夷，但自老祖您整顿门风之后，这种现象就再也没有了。现在负责灵兽园的弟子都以灵兽的产出和战力为唯一考核标准，谁照顾的灵兽产出高，谁就能获得更多的宗门贡献点。大家干劲十足，灵兽们吃得好，睡得香，产出自然就高了。弟子说的眉飞色舞，你听完却陷入了沉默。原来如此，连养个畜生都能扯上颜值和情感纠纷，这个宗门以前到底颠到了什么地步？你挥了挥手，让那弟子退下，端起茶杯，轻轻抿了一口，心中却有一种哭笑不得的感觉。数月后，青云剑宗山门大开，广招新徒，前来报名的少年少女络绎不绝，比往年多了数倍。原因无他，青云剑宗太上老祖苏晨一招出关，雷霆手段整顿宗门，威震东域的事迹已经传遍了天下，无数向往真正强者之道的年轻人都慕名而来。他们想要的不是虚无缥缈的爱恨情仇，而是一条能够脚踏实地、一步步登临仙道的通天之路。而如今的青云剑宗无疑就是最好的选择。你站在云端，看着下方那一张张朝气蓬勃的脸，心中颇为欣慰。这时，剑无忧来到你身边，老祖，一切都已步入正轨。你点了点头，只是剑无忧有些迟疑，那个结界真的要维持1万年吗？白泽他毕竟是天灵根，你瞥了他一眼，天灵根不是他犯蠢的资本，心性不过关，修为再高，也不过是下一个魔主而已。让他好好在里面磨一磨性子，什么时候他能一剑把那魔主宰了，什么时候他才有资格出来。是，弟子明白了。剑无忧躬身领命，你不再言语，目光投向了远方的天际，云卷云舒，大道无垠。修仙本就是一条孤独而残酷的道路，他需要的是坚定的道心，不屈的意志。和手中那柄无坚不摧的利剑，那些情情爱爱、是是非非、多愁善感，只会影响出剑的速度。你拿起腰间的酒葫芦，仰头灌了一口，辛辣的酒液顺着喉咙滑下，痛快。这才对味。哼，这他娘的才是修仙。